我想要的只是这世上再无人可伤害我，我心念之人再不离我而去。真的妖怪也会弄不明白人心。
幻境中，我能感受到你们是真心想救当初的我。可惜，我们相遇的时间，大巫想要一个无知无觉的傀儡，可他却少了几分看穿伪装的本事。我见过很多术法，却都不如出现那一年无忧为我降下的漫天花雨。去苍翼的山路怎么走？化成人形束缚众多，反而不如狐狸身来得自由自在。幻境困有的不是我，而是虚妄的执念，执念因我而起，也终因我而灭。现世晚妖皆退，雾散烟尽，华年影踪。